Viewer discretion is advised.欢迎来到 GDFI LSBDFI 警察故事，这是 Officer CK， 欢迎大家继续观看 Officer CK 警察故事第55集。那么在这一集呢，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我这一辆车子是来自香港的警察车子， OK， 香港的这个它算是 Police 2， 在我的这个 GDFI 的那个 database 里面， OK， 我放这是Police 2， 它不会是 Police 1， OK， Police 1有另外一辆了， OK， 然后这一辆呢灯光也是一样，有三个 stage， OK， 但是它是不 compatible， 它是不适合那个有一个叫 ELS Emergency Light System 的那个模组，但是呢你放下去之后呢看起来也是蛮 OK 一下的， OK， 没有什么奇奇怪怪的事情会发生。然后呢更重要的是我们还有一位小狗， OK， 是我们的那个警犬，在我们的这个车子里面看到吗， OK， 今天我们就来玩一个刑警，香港刑警的警犬队，好不好？那么这一个就是 Officer CK 的第55集，在还没看的朋友之前在还没开始之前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每逢星期二、星期四、星期六、星期日晚上八点都会有这样子的 episode， OK， 好不好 ？share 给你朋友认识啊、分享给你朋友，也记得按 like， OK， 按赞。好的，我们开始巡逻吧。Ocean Dispatch， we're right now going to have a patrol in nearby metro stands. Emergency vehicle are heading to your way. Shut down any intersection if applicable. OK， 不要紧。他们过好线，这是可能其他人所要求的那个紧急服务，其他人的一些警队呢就已经跟上过去了。看，这也是香港警队了 ，OK， 过去了。这个也是香港警队 ，OK， 接了辆车来，我们现在就过马路吧 ，OK，Let's、okay, go， 来，我们开始巡逻喽 ，Ocean Dispatch，we're now heading to the patrol。Show me Tinny. Hey, girl. Attention all units. Citizens report a driver under the influence on Mirror Park Boulevard. Driver under influence. 这个是 DUI 的 call out， 有一点关系到就是酒后驾驶啊，或者是其他的那种总之是有关系到酒味还是什么之类的啦。OK， 下我们去找那辆车子在哪里？那辆车子就在这个地点，黄色的。OK， 来，下，先展开我们的这个扣度的这个驾驶线。OK， 我们扣度的这个。暗号 ，OK，Let's、okay, go。来，我是警方，我们是系香港警察，唔该借名。OK， 接过一下啊，谢谢。来，小心小心，不要让你过，小心小心。OK， 就在这一边吧。Impaired driver 就在这一边。Dispatch， we have nearby the targets of an impaired driver. The driver which under influence. Oh， 去那边。Oh。Dispatch， we got shot fire. Dispatch， we got shot fire in our scenes. OK， 我被抓了，劫匪了。下车 Dispatch shot fire, need some help. Dispatch shot fire.
copy that, 10-4. Attention all units, we've got a cocaine unit. This is David Charles 12, copy. There's one coming around now. Shit, 我的车已经包了完了。 Adam, stay the hallway. Roger, dispatch, we are en route. Roger, dispatch, we are en route. 小狗去咬他，小狗去咬人了，啊，去咬他们啊，咬他们啊，对咬了，小狗做得好，小狗做得好 ，shit， 小狗去咬这女孩子，快点去咬他，对咬了，咬他 ，yes。哎，你又咬中他，他逃跑了。这个也是，去咬他，快点！叫你咬他不听。啊，咬他对啊，看还敢来吗？射死你啊 ！Ocean Dispatch, we're code 4. All suspects been neutralized. 哇，我的那些警察的对手。没有，我是说那些我的拍档啊，我的这些警察拍档，赶紧到达这个现场。OK， 很好。OK， 现在我变成要把这个地区给解决一下。Oh, Dispatch, we're gonna need a coroner service.那一帮好像是讲啊，就是那一种叫什么啊？对我而言啊，我感觉到那一种好像是犯法的那一种集团在那边，刚好我要做一些事情，结果给我们警方看到，看又来了，变成我要敲醒警察我们了。OK， 要紧，我先清理一下我自己先，外表看来太难看了。OK， 好的，来，我拿好我的背包先。我的背包、我的武器、所有一切的东西全部拿完了之后呢，我才正式开始。OK， 好，来，我拿了我这一支机关枪。来，小狗，上车。OK， 小狗上车。问题是我这辆车子已经是轮胎已经要爆了，已经要爆了。Check up for one ocean 18. Yeah, dispatch, I'm okay. Cancel check. Roger that. 我暂时 code 4先。这一班好像是真的有问题了。我叫我小狗空气里面，哎呦，哦 ，shit！ 哈哈，我去撞到他的车，我不小心撞到你的车啊，对不起啊，哎，我拿出枪了，你不怕、啊？哎呦，你打我，嘿啊 ，shit！ 啊！我脸又受伤了，清洗一下先。哦，那几班 gangster 好像已经逃离了现场了。小狗帅，Sir, I need you to step aside. Sir, hands in the air now. LSPD, don't make me shoot you. 啊，开枪是我。是啊 ，OK， 里面来哦，Lost MC， Lost MC， What's where？ Lost MC， 我看谁是 Lost MC 先。Motherfucker！ I'm reloading。躲起来，You're
小狗，咬他，咬他，咬他 ！Go catch him! Go go go!我叫你去咬他嘞，你在做什么？咬他！加油加油，去！对，咬了。OK， 这样我就换活抓哈。他咬到他枪跌掉，手举起来。Stop! Police! OK， 那个女子又来了，那女子又来了。哇！我知道给他碾死死了，后面那个人呢？抓他 ，Sir！ Police! Stop whatever the hell you're doing！ 蹲下来，蹲下来。其实呢，这个是这个地方哦，叫做 Los MC 的那个 gangster 谈判的地方，很有可能就是他们在这边有关系到贩毒啊。不然就是绑架什么之类的啦，不晓得啦。OK， 但是的话，他们身上都含有枪器。OK， 所以我抓到这两个 suspect， 我带他们回去警察局协助调查先。OK， 你有咩说话好讲？如果冇话，我而家你啊，我而家要拘捕你。OK， 有咩事？同我分差本工 ，OK， 来，我现在叫我的那个什么 transport 过来 ，Ocean Dispatch， we're gonna need transportations around this area. Backup required for a suspect placed under arrest on Mirror Park Boulevard. 我还要叫黑车过来把这 ，Dispatch requesting EMS service.哦，整条路已经把它锁上来了，那边有人开枪了，带走他。Waste of space. Hope we got here in time. No fucking way. 怎么只带走一位罢了？还有一位耶？哦，还有一位没有带走。不仅他们两个都是，他们其实两个都是犯罪在同一个地点嘛，其实应该叫一个哦。这些血球看起来很真哦。救得到吗？救不到，我叫那个 Coroner Service 过来哦。Dispatch requesting Coroner Service。OK， 来，我再把我身体再清理一下，清理的是清理很多次哦。救得到吗？我救不到，没办法。OK， 没有关系，这样子我看黑车已经怪了。你这边看一下还有哪一些人可以救了，你就救他吧。哎，底下里面就有人了，怎么感觉到这边人好像是完完全全，你看看，全部要打我。This person needs some backup down here. Attention all units. We have a 1099 in. Roger that. Run away. I'm reloading. Holy shit! Jesus. 摇哈摇哈，小狗摇哈。这好像一追出来了，他们。废死了你是吗？倒下倒下倒下！哎呦，必须要把这个整个信息搞整到完全了。这个感觉上好像那一个叫什么啊？那个
验尸员啊，好像很多尸体箱啊，将要被带回去哦。哎呀，我们一路还一路在那边拯救那些尸体哦，还一路在那边收拾那些尸体，然后我们一路在那边杀人。还有哪里有？还有那边。小狗，咬哈。Go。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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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By him, by him。很好 ，very good。Free on the ground, hands in the air now。手举起来，手举起来，手举起来，不然的话，我可以说你就真是死定了。蹲下来。Oh shit！ 好好，不要再射了，不要再射了，他已经投降了，他已经投降了，他已经投降了，不要再射了，还会死掉的，不要再射了。OK。他应该还没死吧 ？Pet isn't human. Oh my god. 还没有死。站起来。Dispatch is Ocean One. We're gonna need a backup down here. Placed under arrest on a Mirror Park Boulevard. Copy that.On the way. Roger. 这整个场所变成我要叫警方在那边，就是保护这场所，不要再有这些 gangster 在里面再继续做他们这些非法的事情了。所以我会把这个地点给包围起来。来，带走他。OK， 谢谢你的合作。You fucker. 现在我就把这个地点给关起来。Appreciate it.OK， so， 就不要有任何一个人进来啦。这边哪一个 ？OK， 好的，来，我们回到去我们的巡逻吧。Ocean Dispatch， we right now need somebody to fix this vehicle for me。哎呦，惨哦，我车子烂到这样，根本就没有人可以帮我修理耶。变成了我车去修理一下先。修理的地点就在，这个地方哎，有这么远哦。OK， 到不要紧，我慢慢走过去。那先，我先把这条路开了吧。OK， 来，我们下一次打，这样带着这辆车去修理吧。又来的一次，我刚才不是已经放牢没 ？Oh my god！ 我看已经放好之后，还要再跑出来了一次的，奇怪。其实这个地方，我觉得这个地方是一直会有坏人出来的吧，一直会有 Lost MC 的人，无端端的就让你跑出来的吧，我觉得。或许还有可能有关系到 Mission， 有关系到什么？这我们两个是打起来。变成我要叫多点警察过来啊 ！Dispatch Ocean One requesting a backup required on backup. Mirror Park Boulevard. Paramedic. Respond code 3. 还有黑车。Dispatch, this is Victor 13. We're on it. 麻烦了，这边真是。天啦，我还是快点离开这边比较好，因为再不离开的话呢，就真的会再出来的一次，等下后面。OK, let's go. 他们解决了，这信息就好像由他们来解决吧。
calling Unit 1, Ocean 18. 10-4, copy that. OK， 现在我们差不多到达我们这个警察局这边的那一个修理中心了。哎，我们就叫我们车进前面修理吧。哇，里面还有另外一辆车可以准备让我使用嘞。嘿嘿 ，OK， 等一下，看来等下我就会换多一辆车子哦。Please wait while your car get repaired. OK， 等多一下子，好了。You were unable to repair the car again for 1 minute. All done. 好了，我们车修理好了，我们也可以继续我们的巡逻了。Let's go. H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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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不要打，不要乱，不要乱。又要乱了，看那边都要乱了。This is a joke. Hey, hey, hey.Hands in the air 啊 ！shit， 哇，老伟，两个打我一个，这是不用警棍伺候你们不能打我，砸警啊！我系警察嚟啊！你砸警，我打死你都得啊！你这条老，啊 ？Good God， you moron！ 手举起来，手举起来 ！Speeding， don't make me shoot you！ 他偷我们警察，他偷警察车嘞！哎呀，你看这个人偷警察车嘞！ Can we get moving, please? Attention, all units. Officers report a suspect resisting arrest on Innocence Boulevard. Units respond code. 偷警察车，在警察局里面偷警察车，这个真的是胆大包天啊！站起来，站起来，站起来！Don't be a dick. Just get in the car. 那你还是应该被抓到了吧 ？OK， 偷警察车的女子终于都被我们逮捕了啦。原因是因为她偷警察车，她真是胆大包天啊。OK， 现在这一边就这辆车子我就要叫隐形人把它带走。不要紧，我不需要把它带走先。这辆车子我先暂时把它移去我们警察局里面，因为这个事情才刚刚在这警察局发生罢了，所以呢，来开门。哎，哦 ，sorry， 它是 civilians 的那个车子，所以呢，我们就停留在这个地方比较好。来开门。这辆车子呢是等下刚才那个我的警察车里面那一位，他算是路霸吧，在路上哦，无端端就出手伤人，那种这种是真的叫路霸啦。那么呢就哎呦 shit， 那两个尸体这样躺在这边，没有人来收尸。Ocean Dispatch， we need a coroner service。We can't be in a two place. 讲一讲呢？来，我先叫我的那个 coroner service 过来先。没有 coroner service 哦，还是 coroner service 已经来这了？也许是要来这了吧。先把这个人送回去警察局见。来，小哥上来。上车，上车，快点。OK， 下我们让我一位同事带他去警察局，来 ，Let's go。我看到陆地上有一个背弹衣。OK，
可以下去拿一个那个背单衣，那个防单衣，可以去拿一下。OK， 拿了。然后跟这样，警察说是刚才那个女士她偷的，你看那女士现在还在里面。警方不懂要带她去哪里，这里就是警察局了啊，你不需要带她去哪里了咯。你们要不要走咯？不要走，我就这样叫过去了啦。来，小狗 ，Let's go， 我们继续我们的这个巡逻吧。这个尸体还在这边，没有人来顾。我看我可不可以叫 Coroner Service 过来。嗯，看来我真的是没有 Coroner Service 可以叫啊。我叫多一次 EMS， Emergency Medical Service Center。Innocence Boulevard. Officers report an injured civilian. We have multiple injuries. An ambulance requested from Davis Hospital. Respond code 3. 我觉得是肯定救不活了，但是因为我要叫那个 ambulance 过来之后呢，彻查这两个尸体，这是确认死亡，完全死亡，我才能够叫那个验尸员过来把这个尸体给解决掉。就在旁边吧，快点快点。为什么我得放这个叫什么这个路牌啊，熊装的又火起来呀。OK， 好来。哇，你们两个的那个表演的演救啊，表演救护的那个姿态啊，是完全一模一样的。你看他们两个人动的真是一模一样的，不会少一秒，不会这样的。那我现在就要看一下他们两个到底谁救活谁了啦，还是两个一起死掉。I know what you mean. 哇，他救活了咯。你救了死掉。Appreciate it. 哇，这个终于救活了。嘿，所以这个你救不活啦。OK， 所以没有关系，这样子的话我就只好叫我的那个 Coroner Service 过来了啦。Driver, we can't be in two places at once, you know. 难道 Coroner Service 不，诶，不见掉了？或许应该是被带走了吧。All units, code 4. OK， 好的，那我们可以下去继续我们的巡逻了。Let's go. All units, code 4. Attention all units, we have a suspect resisting arrest on South Rockford Drive. Oh, yo. Shots fired. Shot fired. All units respond. Roger that. 10-4, copy that. Ocean 1 here, we can take that if no one else wants it.这个好像有点严重哦，这个是 pursuit of the armed suspect， 你看每一个人都惊慌了，这些四周围的这些居民全部人都惊慌到了，看起来这个是有点严重性的那个劫匪吧，算是。你看只听到枪声了，匪徒啊，这是有武器的，身上含有武器的抢匪。哇，每个人都在喊。OK， 不要惊慌，不要惊慌，有我 Officer CK， 我们香港警察是完完全全厉害，绝对不会让这些劫匪逍遥法外的，我们将会带他进去我们的这个警察局里面，我们将会把他给逮捕。你不要紧，给他慢慢逍遥法外前一下，直接捅几下就
进入了，可以。Dispatch, we got a suspect running on the San Andres Avenue nearby the Ginger Sands. San Andres Avenue's location is at the west. We're gonna need a backup of two units. And we're gonna need a roadblock instantly. 哪一个 location? 就在前面吧。Roblox 已经叫了，像我看我们什么香港警察已经有两大量的香港警察已经追着了。香港警察，这个就是我们的香港警察。香港警队咯，香港警队在追逐了 ，Let's go, Let's go， 香港警队来了。嚯、哦、哟，哎呀，这个老了超人的哟。我们在等着我们的那个 roadblock， 我们那个路障 ，OK。OK， 路障还有剩12秒，倒数11秒，9、8、7、6、5、4、3、2、1，开始。哎，还没有好啊，以为好了、哦。它上面的数字是说什么 ？Scrambling all available units to the pillbox to Los Santos。哦，还讲要集中说，哎，要小心。他讲要集中所有的那些啊、靠近 pillbox to 的那个警察部队们，所有集中在一个地点，然后 set 那个 roadblock。OK， set 了 roadblock。Roblox 在前面。Roger that, 10-4, copy that. Roblox is in front. All units, please stand by. Suspect has been blocked by the... Okay, suspect has been flee. Suspect is flee away. He's been flee away to the Roblox. This time, we're gonna need more Roblox instead. We're gonna need, another more Roblox instead.这劫匪我不敢靠近他，原因我是因为如果靠哎，你这什么？你讲驾车？你这个警察啊，好像是 DUI 这样哦 ，Driver under influence。哎呀，你看到我，我有看这里跟你讲话，你看。不要紧，我们下边吧，我往前面去。我不可以 miss 掉这个 suspect， 这个 suspect 我绝对不会 miss 掉。他将会通过我旁边这条路 ，OK， 他应该要转我们的，他应该要转左手边了 ，OK， 他到左手边了，对啊，准备我的武器 ，Yes， 追到你啊 ，No fucking way！他轮胎都要爆了吧？OK， I lose control， 下车了。Free， 小狗，帮我去 handle 他一下。Go。OK， 这个倒了，那个逃跑了，有一个逃跑了。小伙，快点去 handle 他！快点 ，cash，go go go！ 胡小狗狗在赛跑着。
走啦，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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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杀。Sorry, piece of crap. Sorry, I need you to stop running. LSPD, stand down. 抓到了，还有另外一个。有一个好像众魔都逃跑了嘞。Sirs! One move, asshole! Take him down! I'll kill you! OK, 终于都逮捕到完了。You're under arrest! I don't know shit! 这个叫做 Armed Suspect, OK?是完全是对我们警方有啊，对我们对那些警方团是蛮比较难解决的这些犯罪的这些歹徒 ，OK， 但是也是成功落在我们手上了。他们只是有一个危险性，就是他们一路驾驶的时候呢，后面有一些人可以就是向我们警方开枪，所以绝对危险的啊，向我们警方开枪，让我开一下。起来的样子有点好笑。OK 啊，就警方来 handle 这个 scenes 吧。So 后尾的收尾我们就不用理这么多了。Let's go。好的 ，So 今天的第55集的警察故事就到此为止了。感谢大家的观赏，记得每逢星期二、星期四、星期六、星期日晚上8点都会有这样子的 episode 播放在我的 YouTube。OK。这个是非常美丽、非常豪华，也非常非常厉害的香港警察车奥迪 ，OK， 哈哈，好的。想要多看一点 YouTube 的话，在警察故事的这个频道呢，记得按订阅 ，OK， 好的，感谢你们的观看，我们在第56集再见，拜拜。